今天的行程就是早上6点半出发，我们 hire 了一个 driver， 到6点半在酒店来接我们。我们呢是今天去2个地方，第一个地方就是这里 in Misley， 然后它是一个以前的寺庙，我们没有看过多的 history 关于这个到底是怎么样，然后之后会回去再好好找一找，然后先进去看啊。现在我身后的这个就是这个 temple 的主要的 building， 一进来就会看到的是这个 building， 可惜它现在已经坍塌了，是因为在美国1970几年的时候，它这边轰炸 Cambodia 的时候，把这个 temple 给炸成了现在的这个样子，还真的算是蛮可惜的。美国人不对哦。然后之前他们还在这边埋过很多的炸弹，这附近其实以前都是不太容易来的，有2个原因。第一个原因就是他埋了很多的地雷，所以不方便游客来。然后在20年前的时候，然后德国人他们过来帮助这个区域，就把地雷都给清扫干净，所以现在是很安全的可以过来看。花了10年清扫干净的。然后第二个原因，它不太方便来看，是因为它虽然距离 Siem Reap 只有40公里的距离，但是以前都没有什么路可以过来，所以没有什么人来。然后后来他们就开发了新的路，像我们今天早上开车就开了大概1个小时的时间，1个小时多一点的时间，然后就开到这里了。然后早上来没有什么人，还是挺舒服。这个 temple 呢，我刚刚看是说大概是12世纪左右建造的，没有具体的时间，只是根据这附近的 architect style， 建筑风格去决定它大概是12世纪的建筑。这条是以前的大门，现在都没有办法再进去了，都被石头砸下来了。排基在这边，我们就只能绕旁边的路进来。Damilia 是一座印度教寺庙，它是吴哥建筑群第一座完全用砂石建造的庙。看这废弃的庙宇，好像在拍电影一样。目前它依然被丛林紧密包着，很多地方都尚未大规模的修复。由于所在位置比较偏僻，所以许多浮雕和雕像都已经被偷。古墓士兵，我们下去了。寺庙内每一个转角都有惊喜。我们都很喜欢这所呈现的废弃感。我们一开门就来，人也很少，建议一大早就来，能避开其他的游客，也能静静的欣赏哦。这个 temple 啊，据说是这附近最老的一个 temple， 应该是10世纪左右建的吧。然后这边有5个都是印度教的这样子的 temple， 有2个被大树给绕成了这种样子，实在太amazing，我觉得真的很漂亮。大自然的力量，然后跟人工建造的temple 结合在一起，然后是另外一种美感。我们要往下一个景点前进。贡开金字塔被誉为东方金字塔，距离吴哥窟车程约3个小时。这座金字塔跟玛雅金字塔有点类似，整座庙宇由巨石堆砌而成，坐落在一块巨大的草地上。我们现在后面的呢是这边的一个 pyramid， 在这附近的这个地区叫做 Konker pyramid， 然后这个地区大概是900多 AD 所建造出来的。以前它是这个 Kushner Empire 的 capital 这样子。然
然后只是一个 briefly 一段时间是作为 capital， 后来他们就移走了。这是他们 capital 这个 pyramid 是当时建来作为他们 state temple 用的。我们现在要顶着大中午的太阳，我觉得现在应该有38、9度吧，非常的热。然后上面一点 shade 都没有，我们要从这爬上去。Wish us luck。还有2层，到最后一层了。你爬到最上面了，恭喜你！胜利！你在看什么 view 呢？这边就是 Cambodia 的 jungle。听说就是在这 jungle 里头啊，其实有180多个 sanctuary like this one。然后，但是现在因为他们都已经大概1000年的历史了吧，很多时候是关于自然的原因。然后还有人文破坏的原因，很多的 temple 现在没有办法去。还有很重要就是这个附近啊，有很多还有存有很多的地雷，然后没有清干净，所以有一些 temple 现在能去参观的 temple 大概只有20几个吧。我要下去啦，拜拜。参观结束，非常非常热，38度的大热天。我浑身都已经湿透透的了，应该有减个至少个300-400卡路里没有问题。我还以为能减个3、4斤呢。你要看一下我的吗？来看一下他的。现在还没有到暴汗，刚更多暴汗。真的，他全程每天都是这样暴汗。Action！ 骑兵第2集，寻找坟墓。好看吗？好看吗？成功，杀青，结束。